带大家来看，伫台中有一个查某人，可能是啉酒醉，伊竟然走去一间咸酥鸡店内底黑白乱，而且伫咧内底伊毋若是假扫，甚至佫讲伊得到武汉肺炎，然后佫伫咧内底讲即个椅啊，佫有柜台。警方接到通报了后，嘛毋敢大意，救护人员嘛穿着即个防护衫，将即个查某人送去病院做检查。 有一个查某人半暝啊来买咸酥鸡，唔知安怎买物件，原来买到店遮大细声化。那就喝醉酒吧？喝醉酒那就乱啊！怎么乱？就快椅子啊，踢台子啊。他买东西要买就开始发飙的。对啊，突然就发飙，突然发飙。伊安尼大细声，佮响人的大伊啊，店头是惊甲赶紧报警。这个查某佮一直咧假扫，甚至家己敲电话报警，讲伊有武汉肺炎爱送医。 他装可，他是装可。他是讲他自己有武汉肺炎的，还是怎样？应该是吧？他自己有讲嘛？对，应该是啊。警方听到当然定睛，消防队更加是谨慎。叫来是专职的救护车，消防人员拢是穿隔离衫，装备拢清丽。警方是讲来到现场，闻到这个查某人身上拢是酒味，也毋过伊行为有那正正常，点头也无要故意毁损，是毋是真正胃着肺炎？即马都爱送医检验，才会当知影。民视新闻台中报道。